气象时间来关心，银杏已经转为中度台风了，预计未来是从巴士海峡通过。但是特别的是说，是不是其实它对北台湾的影响更大呢？交给宣统。好，谢谢祚恒。这个中台银杏呢，目前各国给出的官方路径图对于台湾都没有直接的影响，但没有直接影响不代表不会有间接的。我们一天一天带大家来看，左边的这是中央气象署的预测路径图，而右边的是日本气象厅，其实路径上是差不多的。而在明天的时候，它会陷入到一个安行场，预计位置是来到台湾的东南侧，因为这时候北方的槽线要通过，所以东边的太平洋高压会减弱，这时候缺乏了导引气流，走速就会变得比较缓慢一些，但也是它强度最强的时候。而到了这时候呢，北边的系统要开始通过了，东北季风也会引导它开始往西的方向来前进。而在这过程当中，因为它要通过相对比较靠近菲律宾的陆地，会产生一些交互作用，强度就会减弱。但是对于台湾的影响预计是在礼拜五、礼拜六、礼拜日，但是这三天是间接的影响，因为你可以看到它虽然距离南台湾相对距离比较近，但是呢它会隔山打牛，对于整个东北部地区的降雨反而会变得比较多，要特别留意。我们来看到降雨的部分，你会发现在这几天其实降雨呢主要还跟这台风没有太大的关系。在礼拜二到礼拜四吹的都是一个单纯的东北季风，还没有台风的影响，但是呢整个北台湾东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降雨几率都会蛮高的，所以整天感受上就是一个湿湿凉凉的天气形态。但是呢也因为东北季风带下来的是比较凉的空气，在中南部地区天气大致上是稳定的，也包含离岛地区像是金门还有澎湖都是多云到晴的好天气。而到了礼拜五到礼拜日，这时候呢除了本身秋冬盛行的东北风再加上台风的外围环流，所以整个北部地区包含大台北、宜兰还有花莲的北侧呢都要注意，不排除会有大雨等级以上的降雨。而这个时候中南部地区天气也还是不错的，只有在山区有一些短暂间歇性的阵雨，但是跟东北部地区比起来都不算什么。而这时候的温度呢也还是升的不会到特别特别的高。而到了礼拜一的时候，台风逐渐的远离，开始升东北部地区、东半部地区一些间歇性的阵雨，但是跟礼拜五到礼拜日比起来已经少很多了。再来我们要看到的是温度，今天你会感受到呢整个北台湾包含中南部地区温度都下降，这是因为台风在逐渐靠近的过程当中，它会把北方比较凉的空气也拉下来，所以在今天北部地区高温大概都落在25到26度，绿色的这一条线。而预计在礼拜三礼拜四的时候会更凉一些些，不排除低温呢在北部局部有机会来到19度以下。而到了礼拜五之后，东北季风减弱，温度就会上升了，各地的高温虽然上升，但是因为雨一直下，所以高温大致还是有26度左右。祚恒。